兰博开挂被实锤的消息，想必各位都知道了。粉丝都想问鱼哥对此有何看法，但他却不想再掺和这些破事。对他来说，冲战神保住秀发更为重要。又剃头，鲨鱼已经说过很多次剃光头了，但你们还记得上次剃光头是啥时候吗？这个我的软肋就是剃头了。现在鱼哥再也不像前两年半一样无所谓了，要是真的又剃光头了，那没脸见人了。你跟言情主播没了头发，你要知道。 这是多么大的打击呀！为了保住秀发，鲨鱼稳如老狗，但对局质量也提升了很多。狗半天压根不掉人的。我操，又45个人了！我发现这两天就已经变得好质量呀，那回归经济是又改了这个匹配机制了。前两天这个圈型都不至于还剩这么多人，连运营大师都感觉有一丝压力，都不敢骑马过桥。好难打呀！鲨鱼只能采用骑马过河，当然正常速度步行的卡个 bug。 本以为可以顺利过河，没想到岸边有人守着，鲨鱼开镜一看，才发现是坤哥坏了好事。打了半天，鲨鱼才收下坤哥，远距离死嘎确实不如 M417。成功进圈后，鲨鱼还想找个防区苟一会，没想到压根行不通，所到之处防区都有人。谁能想到这防区都有一队人？好在是自己，老马跑得快。 只能在圈边观察，等待时机。鲨鱼狗分之余，居然还被队友道德绑架。你没有药了吗？没找药，找药你就等着备吗？可队友恰好下一秒就和鲨鱼要起了药。药吗？来两瓶药吧。我来你个蛋呐！哦，药就只要叫我了。而且听一声说话没人理我呢。鲨鱼自然是不可能给队友要，可队友却道德绑架起来。不是你这个大这么大个主播，你怎么说话呀？ 这么大主播，我跟你说，我对人对事儿，我都是非常公平的，好吧？你怎么对我，我就怎么对你。你们觉得鲨鱼做的对吗？有问题吗？你自己觉得有没有问题？我觉得问题挺大。鲨鱼也是无语了，直接把队友麦毙了专心操作。在附近苟了半天，场上人数一个没少，骑马观察发现左边敌人，当即下马尝试顺秒。这波钥匙 M417 对面已经倒地，把马停放好，鲨鱼继续寻找机会。 即使这么远，伏地魔老六还是被一眼看清，鲨鱼一波输出连秒两个，队友就不用指望了。鲨鱼骑马猛攻，拉到近点坡下，一颗土豆雷成功炸倒。鲨鱼赶紧骑马过去清人，三号被秒还得靠自己。虽然鲨鱼对队友不太满意，但能救起来当移动三级甲也还可以。 还在救人附近，敌人把嫂子残忍打死了，完了，打死了。只能是多捡烟雾弹了。场上还剩十几人，好在没人继续盯鲨鱼位置，让鲨鱼得以成功进圈。俩人同时看中石头架枪点位，队友一直在石头上乱动，已经影响到正常操作了。哎呀，这逼！鲨鱼果断到前面石头等待机会，很快就发现伏地魔一个。 阿尤坠比死嘎稳多了，鲨鱼换好子弹，继续寻找其他目标。队友帮忙补掉人头，想过来讨要肾宝作为奖励。要丢了，提前，饮料丢了。可给队友机会，没把握住被顺秒。只剩最后三个敌人，队友都在偷学技术。 对面开车肯定要往前面树下，鲨鱼预判丢雷可并未炸倒，很快安全区刷新，鲨鱼开启天庭打法，可没想到不是一队。哎，我操，不是一队的！鲨鱼占领石头，成功收割一个人头，只剩最后的一打一，鲨鱼选择猛攻敌人，可没想到被穿烟打至大残。即使他下，还是被无情拿下。 鲨鱼最后一人还是太着急了，该站在那个石头上先扛一波，打开电脑直接满状态进圈的。虽然没吃鸡，但也加了把大分。哇，没吃鸡的是吧？